如果不确定耗材有没有插到最底下，就点开屏幕上的预热，然后把温度加到210度。这后面是预设温度，前面是实际温度。大概在200度左右，耗材的熔点就已经达到了，就可以试着用手按压住挤出机夹子，然后往下挤压耗材，看看是否会出料。如果出料正常，说明耗材已经插到底。千万不要用手碰着喷头。